我以为你不要我了。那几瓶啊你？你好，体温需要吃点什么？来一打啤酒吧。好的，谢谢。不客气，请稍等。不好意思，这有人坐，我等人呢。娜娜，我以为你不来了，我以为你不要我了。喝几瓶了你？喝了一瓶，就一瓶。笑什么？喝了酒，心情好像好一点儿。你喝了酒，你心情好点了？嗯。那事情就解决啦。反正你来了，我就开心了。我也希望，你有什么高兴不高兴的事儿，可以和我说。跟你说什么呀？是说我妈瞒着我去做手术，差点在鬼门关里走一遭，还是说我爸妈现在闹离婚？我怎么都没想到，一见钟情的爱情现在就能变成这样。还是说我们俩……对不起，我不知道这些事儿。我还老给你添乱。嗯，不乱，哪儿都不乱。反正我现在的生活已经非常乱了。我这段时间完全都没空想你。我现在是感觉到了，爱情在生老病死面前，它就算个屁。来，干杯。娜娜，其实我当时说分手是假话，我说让你把东西搬走也是假话，都是假的，你说什么呀？随随便便提分手，你觉得好玩吗？我好玩，而且我也没有资格说分手啊。就像你说的，我得来的一切都毫不费力，离开了我的父母，我就什么都不是。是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跟你说这些话，我想说抱歉。别道歉，你说的没错。我也很郁闷，从小就是我的父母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，我爸让我放弃我手头的项目我就放弃了，他们觉得我做的一切都毫无意义，我就……任何事情你不想做，你就可以不做，你可以不听啊。没有人可以逼你做不想做的事情，这就是我们俩的区别。唐叔，那我特别羡慕你，永远能做自己想做的事，勇往无前的，什么也不在乎。但是我永远控制不了自己在意别人的眼光。张小燕，你不够努力，你不够完美。我还特别怕你迟早看穿我的普通，我特别怕我和你想象中的不一样。你确实有非常非常非常多差劲的地方，但是我不准你看扁自己，毕竟是我陶淑娜喜欢了这么多年的男孩。我们其实都是普通的人，我们没
法要求事事都那么完美，就像你说的，我总活在自己的世界里，我都不知道妈为了我委曲求全的过了这么久，我又不知道她想要什么。还有咱们两个，我也要说对不起，我没有想到你的压力，你的委屈，我觉得我也让你很失望。没有，从来没有。早说那我告诉你，在我认识你之前，我觉得人生就是学业、工作。但在我认识你之后，我才发现爱一个人能有这么丰富、这么复杂的情绪。娜娜，原谅我，我们重新开始。